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一开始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左边第一位，新北市议员卓冠廷，武哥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大家好；政学教授范世平老师，大家好；右边为您邀请到立法委员谢荣介，大家平安；桃园市议员备少将俞北辰将军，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康仁君，大家好。好，那整个国内政治的氛围，经过了一个礼拜六、礼拜天以后，到了今天，你觉得这一整周会怎么样？不用讨论，每个周末跟周日，在全国各个地方一定都会有，不管是蓝营或绿营或是白营所办的大型的造势活动，目的就是希望在7月26那一天决战那一役。那蓝营已经喊出来，一席都不能掉。那绿营这个地方，那你听到赖清德总统也直接在这个周末的时候喊出要与公民同行，等于大家全部都已经把所有台面上该讲的全部都已经讲出来了。好，那接下来就是各自能不能动员自己的一些人，能够在7月26能够发挥。好，如果真的讲的话，那一开始先让观众朋友看一下，当赖清德总统，这应该是第一次从赖清德总统口中说出要与公民同行，然后呢，也让你看一下包括蓝白各阵营的回复。来。有感于国家的安危，这个月珍贵的力量再度出现，不但有青鸟飞出，公民也自主发起大罢免。民进党必须和公民同行，斗阵承担守护国家的责任。赖清德总统终于也不再扭捏作态，也不再遮掩了。问题它是无差别的哈，那你可以看得出来说，它是一个报复性的行动。民进党就是最大的诈骗集团啊！大家可以看到，一开始都一直推给公民团体，结果现在完全不演。我再回答一次，只要不出来投，每一席都危险；只要都出来投，我们每一席都过关，都安全。好，观众朋友，你有没有注意到，在我们的荧幕的那个下方呢，有一个大罢免决战26天，现在开始。这跟你看到每一次的大型选举一样，那每一天倒数，每一次的周末周日都有大型的活动。那为什么在这个礼拜六，你看到赖清德总统呢直接喊出来要与公民同行？来，关题是时间还剩下26天左右，为什么在这个时候？那时候赖主席嘛，全代会对喊出这样的一个词。我先讲哦，民进党的立场没有变过我们就是全力协助 ，OK， 全力协助到底。那这件事情唯一的差别是大家说，赖清德主席在全代会讲出了这个话，好像是他第一次。那我觉得是因为是全代会了，我们那天是民进党的全国党代表的一个1年1度的聚会嘛，那都会跟大家讲说本党的一些方向跟目标。那一天当然我们就讲说我们要怎么样打造更好的民主、更好的台湾是主轴嘛。那当下其实赖清德主席的原话，他讲说公民自主发起大罢免，那民进党要与公民同行，一起守护这国家的责任。那就是跟公民同行嘛，那后面就底下的这些党代表，然后就喊这个大罢免大成功。所以我先讲，我觉得立场没有改变，但我可以接受大家说，就是我们更明确了，就是说至少赖总统讲出这样话，但跟前面我们做的事情其实是没有差别的。我们本来就来协助啊。那你说现在各地，包括他们现在这一些公民，他们要进行全台大绕境，我们本来也是全力动员啊。这个事情没有改变，这第一点。第二点，我觉得上周到现在有几个进展，还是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本来有几区。我们是认为2阶很危险的，纷纷达标。那大概第一个，大家有看到这线上同步线上好几万人，就是陈柏惟剃光头了嘛陈柏惟这个蛮有趣的是台中县市有别。本来过的是原台中市区的 F3，就是廖伟翔、黄建豪跟罗廷伟。可是原本台中县区的3个，从江启臣、严宽恒跟杨琼英3个都陷入要补件，而且补件都是几千份。其实老实讲，前面是大家都认为很困难。那没想到第一个先过的是中2选区。中2就是之前陈柏惟讲如果补件成功，我就剃光头。那当天过了然后就二话不说，然后后来就剃了嘛。我当天也在现场嘛。剃完这个光头之后，隔天是杨琼英跟江启臣也要收件，结果后来他们2个也赶在最后一刻，也都纷纷的达标。那达标的数字也都在100多%，所以就是都是稳定的，应该是不会有问题。这大概也是一个状况，就是说，台中这本来的原台中市区的3个加县区的3个也都会进入要投罢免票，这大概第2个事情。第3个事情，大概上周赖总统被讨论最多就是他的团结台湾的10讲了我稍微还是讲一下，就是说，因为外界大家有很多的有误解，那有一些文字也确实有讲的不够精确，我把它完整讲清楚。就
第一讲讲国家，我认为这个团结台湾其实是有达到它要的效果。我自己的选区，我孤影其名，有一个农会的重要干部，传统在我们的选区土树山鹰是被归类为蓝营的支持者，蓝营的条阿咖。他居然在赖总统讲完国家第一讲之后，主动跟我联络聊天，他就是要强调说，他第一次听到这样角度，就是哇，台湾没有任何一天被中华人民共和国统治过。他从这个角度去讲台湾，我们怎么可能会是老共？怎么可能是我们的祖国等等？那你说他团结了谁？这一个农会的要角，他绝对不是我们在地方被认为是民进党支持者，可是他就听了进去赖总统讲的话，中华人民共和国没有统治过台湾任何一天，所以我觉得第一讲讲国家，第二讲，他却提到了这个无论是中华民国派其实是反共的，台湾派是护台的，那这两个加起来，其实台湾占85%，是台湾最高的共识。我觉得这当然也是啊，就是说。中华民国派过去从小到大，像我现在39岁，都告诉我们说就是反共。那现在中华民国派有没有反共？如果有，中华民国派反共正常；中华民国派变不反共就不正常。中华民国派反共跟保台的台湾派加在一起，就台湾最大交集嘛。这当然也是团结台湾啊。那到了第三讲讲宪法，宪法其实很重要，他要强调的重点是1991年到2005年7次的修宪。是台湾人真正自己修宪，然后变成今天宪法样子，包含现在的五权分立、现在的总统、现在的行政院长、现在的立委的权责。那这7次的修宪，让中华民国台湾的关系融合在一起，所以中华民国宪法是台湾人一起修出来的。那当然，中途有去提到那个1946年，当时的这个宪法，他提到他的用词是讲说，没有台湾代表。那后来总统府也修正了。他要强调的是说，当时2000多个来自于全中国的代表当中，台湾总共只有18个，而这18个台湾的代表不是台湾人选出来的，所以这18个人好像没办法那么完整的代表台湾，所以用词不够精确。那好，总统府后来也修正了，所以我现在讲是说，其实未来是见真章，就是到底赖总统这个实讲，最后能不能让台湾人更团结？我觉得这个也是大家要更努力的。但是我们觉得从初衷跟前面3讲来讲，我觉得是有达到这个效果。OK， 好，那既然这样的话，那让所有的观众朋友知道今天整个节目的过程，那我们就先从各阵营之间大家大概念，因为大人都说话了嘛，包括赖总统赖主席说话了，包括国民党这个朱主席，包括卢市长，包括民众党。然后你说黄主席也都说话了，那大家就把这个大概念全部都要来看。如果这样的话，在未来这26号投票的氛围里面，谁能够真的能够让民众觉得他讲出你的心声来勇敢？第一个，刚刚冠廷讲他没有变哦，那一路走来都是这样。那只是好，你可以说他们更明确，尤其是第一次从赖主席的口中讲出了公民同席这样的一个概念。第二个，刚刚特别讲到这些所谓的10讲里面的3讲。能够让台湾人更团结，能够让他更团结。他讲说，如果稍有一些错误或什么，也都已经修正过了。这些重点是台湾需要这种讲。对蓝营来说，7月26这一仗，你听到目前为止大家讲的最重应该是蒋万安市长吧？他已经直接说7月26是国民党生死存亡之战，这么严重吗？政治生命吼，嘛是一个生命。有的人一生就是捍卫清白是伊的生命，所以政治生命你要甲消灭，你得要爱伊无命，伊较会惊你死咧。好，这个就是讲已经到甲你要甲一个人，一个对基层拍起经营20-30年，较当选立法委员，你要甲收起来，就是拼命啊。好，拄则冠廷兄真好，进步真济，我甲你肯定一点来讲。我咧讲的进步就是讲，你愈来愈了解赖总统清德兄。为什么？哦，你看看我们没有变哦，就是对公民活动我们全力协助。哦，芒哥讲总统有交代安啦。清德的人就是伊所讲的，你听就好，但恁去做，袂使讲伊讲的。哦，这就是伊的个性。真正会当影响伊的2个人尔啦。哦。其他无人啊，一个死啊，一个还未出世，一个黄线挑死啊，伊正讲会当影响赖清德的想法，哦，伊知影伊的，因为30当来，伊所有的每一处的选举都是他当总干事，黄先柱，迄拢老朋友啊，
所以伊会当去改变。啊，伊毋是一摆啊讲，你安尼袂使啊，爱安那，伊毋是安尼讲的。啊，伊讲迄个吼，市长我讲吼，这安那安那。伊知影球要怎动一颗心呐，伊袂拍直球啊，他会插板得分啊。赖清德是这款个性的人，伊毋是袂当沟通啊。所以你咧讲了对毋对？第一讲，你甲讲这种杂质要甲拍掉，我甲你讲，这个已经大失言。啊，当然国民党是恁水蛇都好起来之后，我较有可能一尾鳝鱼，我帮伊收过换咧，吼。我杂质我就甲连结60%的人啊。郑伟兄，所以你说那叫概念置换，对不对？当然啦，唔是60%哦。我甲你保证70%。真的吗？70%，你听我讲嘛。因为伊咧，你来了解赖总统伊的期末是伊内心就对了。哦，伊来选这个总统，伊唔是讲我单纯要跟中国大陆对抗。第一，伊要救台湾。哦，第二，伊要救民进党。伊是感觉民进党过去的8党的乌金，互伊足失望。所以伊要迅速甲救。所以即马起来，伊当然做一寡改革。见面对电文产家创了，我甲你讲，伊就40%剩30%呢。所以即个甲杂质拍掉，打掉杂质，伊讲的足简单，透过选举甲罢免，亲像咧练拳安尼，伊咧3练3，咧9练成拳，甲杂质拍掉。这当然我得当对60%个扩大对70%。总之就是讲，我是防守者，被罢免这一方是防守的。那刚开始当然是公民启动啊，公民启动来讲一鼓作气啦，再而衰。公民的力量毕竟有限，这公民团体伊就是会当启动尔嘛，所以才会后来就变成所有党职公职全部介入，就是要接棒，接棒才能延续打到726，啊你安尼铺天盖地规个喊话了，大阵搞拢来，高雄应援团啊，台南应援团啊，南部这一团起来嘛，摆明这个就越来越接近蓝绿对抗。这我没新闻啊，当然啦，你先点火的啊。所以你的1奖、2奖、3奖到底是有加分还是没有加分？你来看，你来讲要团结2340万人，那你再怎么讲，我听你讲，可是你7讲8唔对啊。你家己讲的物件，你讲遐个人台湾18个无经过选，迄是有选举的呢，是间接选举尔呢，迄有票钱的呢，所以有闹后补的呢，直接选举，对不对？有闹后补的呢。台湾18个无经过选，迄是有选举的呢。是间接选举尔呢，迄有票钱的呢，所以有闹后补的呢，直接选举，对不对？有闹后补的呢，所以唔是本来民主的选举就有真侪种方式嘛，好啦，啊你去讲到这，当然你去烫掉嘛，烫掉你也修正啊嘛，修正搁再更正，这就是态度嘛。所以你现在就要定说726是阮赢还是赢，歹定嘛。看伊改先讲了闹开啊，一寡票，对阮有较帮忙，但是伊修正嘛，这个就跟打选战一样，就是2造在攻防嘛。那当然我就摕我有利的，今仔日伊的失败就是伫对搭有个我讲听，我若赖清德会无聊啦，我会建议讲总统，咱唔免安尼创，你安尼武力到的，这人拢是去年1月13。全国的人民才刚刚用选票肯定了他，你拿40%当选总统，我们没有说要罢免，你好啊者何你是单嘛？他们拿了52%到55%，你总要甲发动罢免，咁大家拢遮恶质，今仔日问题出来，大家拢有遮恶质吗？所以你等于是无差别的攻击的时阵，你叫做输出不明了，输出不明，我们就真好防守啊。好，现在我们就分成1、2梯啊。1、2梯大概第2梯安全度就足悬啦，为什么？因为有公道嘛。所以我想来讲，我若伊的无聊，我会甲建议精准打击啊。你伫这个35个内底，
经12个，合理吧？12个就是讲，伊有一寡争议，有啥物好学校后歹学生，歹学校后好学生。你即马毋是，你怎啊甲规个好学校歹学校拢总歹学生？百姓袂接受啊。不，龙介刚前面讲这个冠廷是刚特别提到说，这整个包括赖总统的，不管是实奖啦或所有这些，那如果照龙介刚刚那样讲，是帮你们把你们的所有的选民都团结在一起，能够让你们胜或拉到另外70%，再多拉10%。我讲的10%，我讲的10%就是民进党嘛。OK， 那就冠廷是真的会这样，因为赖总统的本意那个团结实奖，对，一定是希望能够让你刚刚讲到一开始有人听完以后还主动跟你联络这些，但在龙介的角度里面，他觉得反而赖总统这样对他们来说会是另外一个效果。我觉得不用忧谗畏讥哦，总统决定要做，大家就是全力冲。为什么？因为国民党他们保住他们立委的支持者的投票率，本来到726前一定就会往上。你想嘛，之前所有的民调，五哥无论是你最近看到，不管是正传媒还是所有坊间的所有的民调，说一样的趋势嘛，罢免跟不同意罢免的两边其实差不多，可是同意罢免的比例愿意出来投票，愿意出来投票的8、9成了，本来那个数字出来是不同意罢免的2、3成，不是国民党不是每天都在睡觉吗？不是之前抄一抄那就算了，就是。这个时候，他们保他们立委，他自己的组织一定盯到底嘛。你自己想，光等一下会聊。你说像傅昆萁，这几天你明天就讲明天，明天在花莲一天上班日早上9点办一场2000人，下午办一场，一个在北花莲，一个南花莲，平日对，平日2000人是什么概念？没有动员不会有人呐，全力盯下去动员。他就是告诉你我有动员能力这重要，因为动员最后下去动员现场布达，然后现场可能送个小礼物，然后现场跟大家讲一定要支持傅昆萁，这个就是组织酸 Loki 嘛。所以我回来核心点啦，关键点是国民党有没有经由这一次的大罢免，人民发动的这个运动去反省过去1年多你们在立法院真的做得很烂。这件事情，你刚才那个龙介兄讲了，我支持啊，你们立法院你们是得到多数。你们加白是完全碾压，你们可以提多少让人民给你怕婆爱法案？结果多少争议法案？立法职员行使法、财政收支划分法、宪法诉讼法、公职人员选罢法、警察人员人事条例、总预算乱砍，这一堆，我们在这里都讨论，每个礼拜都讨论，每一次都会讨论1、2个礼拜。可是国民党完全没有反省，国民党现在最后的一招是一招，这是你民进党，这是赖清德，然后最后打蓝绿对决，这是技术问题。台湾人民 care 的点是，我之前对6比4，你们一直说你们代表6成民意，6成民意投下来之后，在立法院你们表现有让大家满意吗？我觉得没有啊，这些公民才会让这一些30几席本来大家觉得绝对不可能的选区，像我刚才讲的台中原县区那3席红黑派最强的，也都纷纷2阶都过关。国民党可以做事情很多，前面的这些法案承认错误不要再推。国民党可以承认跟大家讲，我们傅昆萁这总召真的不 OK。国民党内也有人讲啊。可不可以止血？有机会嘛？然后就最后国民党现在剩一招，你看蒋万安现在跳出来讲说，民进党就最大诈骗集团。国民党现在跳出来讲说，这就是赖清德发动的。然后最后打蓝绿对决，想要在这几个是蓝营相对优势的选区，用蓝大于绿碾压民进党的支持者。可是错了，我跟大家报，我在这里大胆预测了，国民党只要战略没有改变，一路到726，我们见真章。为什么？大家很不愿意承认一件最核心的点，你知道这一次有多少人是愿意出来罢免国民党立委的？不是我们本来的支持者，我们看到了。我们为什么我们也不会，我们也不敢，我们也绝对不会去讲说这一个罢免是我们发动了，因为站在那边，收联署书，站在那边举牌子那些人，有非常多人在去年不是投给我们民进党的，他们只是因为看到他们选区的立委怎么会投给你们了之后。你们当时选的、讲的跟你们做的完全不一样，我觉得这是最核心的问题啊。来，任管，卖花讲花红卖茶讲茶芳合理啊，我讲过，发动大罢免，这个所谓的大罢免全面性的，这个已经事出无名啊。当然，因感觉讲因有得到真侪帮忙，这嘛真好。歹运就是讲啦，今仔多因为世事如棋啊。乾坤莫测啊，计划赶不上变化。伊一个创了到底，都卡着民进党这样要初选嘛。初选赖清德的个人意志就是要布局2028嘛。
伊是用2026咧报2028的局嘛，所以伫这个2026的初选呢，有做一寡俗语讲的讲不应该做的代志嘛，是毋是伊本身做的？绝对毋是嘛，你可会使讲，像你讲这赖清德的意志，我从来毋捌讲这是大罢免是赖清德的意志，是伊上车啊，郭建明的意志，但是赖清德最后选择上车。选择上车，就是恁白做伙就毋免阁讲啊，就是面对啊。面对所有来赖总统你所做的一切，即马你阁甲我讲，你毋是为着大罢免较讲这话，我要相信，全台湾你讲要团结，2300几万人，即马我算的会当含你团结做伙，剩我两届啊一个。我实在是一直想办法替你解说，替你消停就对了。我了解你毋是即款的经营嘛，但是你所做出来言不由衷啊！你讲出来和恁做的无同啊！你即马讲啥物？立法院乱山无绳。你做行政院长的时阵啊，咱台湾的有绳一条9000亿。2018年到即马较偌久？7档后，一条9000亿，即马变2条9984亿。你甲我讲我乱山无绳，倒一条乱山，你讲出来我听看卖啊！钱互你遐尼济，你甲我讲你无钱难买卫生纸，笑扣条啊，足可怜！恁铺天盖地出嚟讲甲足可怜，然后倒头饼，关公倒拖倒脚，倒打莲花，怎啊靠地方的补助有算？了下个讲若有配合的，差不多讲亲疏有别，这拢是你的手路嘛。你讲在野党通过要来甲全民还税于民，安尼也袂使，百姓大家学落甲，你讲这拢总是非法的政策，然后你较用这个违宪来推翻了立法院的决议，三读过啊，你复议再复议，复议搁再复议，实在讲诶，我本来是反对迄个倒戈的啦，后来我有出一招会使倒戈，但是若八若同意，说了啊，看你敢敢解散国会啊，大家定来，你感觉即马你有60%的民意咧？我伫民间看拢毋是安尼啊，事实伫民间看都毋是安尼啊，你是毋是有较急小看？急要对40%变50%嘛，所以伫即个中间。打击乌金是好代志，我嘛拢甲你按赞啊，但爱有证据嘛，办案爱比迄符合比例原则嘛，你直接做单无得到掌声，刷了，圆仔炒大面，高甜多好，大细行拢甲伊白做伙。来播初选啊，人去互办来什么初选啊？你介意这个，无介意迄个，搁来即马换大罢免了，即马来全国爱团结，最主要，今仔我来讲非战之罪啦。这2个月回来，有个我看恁的节目咧讨论就对了，兼讨论一目。我是做出教出身的，中间选民兼经济选民。特朗普这支关税倒落来时阵，恁的应对失策，所以这中间选民你想无走7-8%去，我无骗。荣介刚刚讲的这段，我们等一下会请慧珍，因为今天媒体上也有报道，因为到7月9号还是10号？9号嘛，对，60天，然后川普看起来不会延，那当然我们的代表也已经在美国，对，那未来这个会不会也是未来的一个变数其中之一？或者要不要简单针对这部分，这会不会是未来一个很大的变数？我觉得当然会，因为大家会预期就是说一定会往30%的这个往下降嘛。如果你30%这个没有办法，4月份的惨案没有办法再来一次，承受不住。对，所以呢，但现在因为媒体报道已经有点名，就说台湾应该会在这一波可以完成协议。对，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协议出来漂不漂亮，符不符合预期，超乎于预期的话，这个其实某种程度它有可能是帮助大罢免，但也有可能是成为阻碍。我觉得这个确实是要看那个做出来的这个关税出来的结果。OK， 我还是要回一下，因为刚才那个龙介委员特别提到说，他们乱删的什么预算我说的这个就是我现在也不语重心长了啦，不是讲说什么这个最后引发大罢免。如果现在连国民党的立委都不认为他们的预算是乱删，
那726就是大罢免大成功，确定。我举一点就好了。国民党这一次跟民众党合作砍预算砍到7、8个部会，最后是超3，那个你们连数字都弄错。所以举个例子，行政院本部媒体费1873万，你们砍2600万，超3 796万。中选会特别费只有71万，你们砍106万，超3 35万。司法院派员出国费1293万，你们超3 1684万。监察院1亿1，你们砍1亿3。国土署1亿2，你们砍1亿2，数字还多300万。外交部媒体跟国际的政策的宣导1亿1，你们砍1亿4。农业部特别费117万，你们砍235万。以上我讲几个部会而已，你们连删都乱删。人家数字就这些，你们砍这么多。林刚，我甲你回应啊，你唔好当家用安尼讲啊吼。通过2条9984亿的总预算啦吼，历史以来中华民国有史以来上介侪钱的。啊，你甲我讲百几万的，100万、200几万的，甲你抬几万，迄是部分有一个统山，统山是叫人爱去调整。刚才那个不是，那啊，你委员会讨论完，委员会讨论，最后到议会2、3党统山偌济，互你调整，我差你倒，差你不同意他留用，安尼尔。啊，所以无要紧啦，恁得因为恁若用足侪钱去广告啊，吼。啊，若是百姓会当听会到讲啊，有影恁拢黑白共删，啊，删卡拢无钱，啊，阮就去面对啊，对无？啊，阮会去讲嘛，我讲阮无甲伊黑白删，哦，啊，佮互伊有史以来上介侪钱，挨个底下挨个也无卫生纸通清边，哇，真可怜。来，现在看起来，范老师，我就只问一下，还剩26天，本来都以为，譬如像赖清德总统，是不是到最后压轴的时候？我记得是曹清前前几节目讲，你们要跟我们站在一起啊，不要忧谗畏讥的什么什么这些。本来以为是到大概最后几个礼拜，尤其在最后一个礼拜，要不要站出来？结果后来在26天，各方阵营看起来大人全部都出来了，精锐也都进出，显然这一仗已经打到真的是每一个阵营生死存亡之战了吗？对，因为赖清德这个宪法说了，就第三讲啊。其实他的原意是应该这样讲，他说我们这宪法事实上是原始于这个所谓的5.5宪草啦，1936年5月5号，那个东西其实当时台湾的确没有人参加嘛。那个东西其实当时台湾的确没有人参加嘛，因为台湾是日本殖民地嘛。那后来一直到了1946年的12月25号，当然当时有10几位台湾的代表去，但是事实上他们也不能干嘛嘛。其实当时包含谁有参加？连震东是连战的爸爸嘛。所以我觉得他不至于搞错这个事实啦，可能是因为口误或怎么样。好，但是很多人说为什么他从第一讲是讲这个国家，第二个讲是团结，第三讲宪法。我觉得我在思考的话，应该可能还是针对的是怎么样在大罢免里面能够激出基本盘。你说是要催出基本盘，对。但刘永改刚才的论点是觉得反而催出了你们变成蓝绿对决，因为蓝营一直想打蓝绿对决嘛。补充一下，范老师讲这个是对，但是我现在用动机论，假如赖清德总统他今天讲的是团结国家，完全没有把罢免的事置入一点点，会更得分，对他们来讲，你不是嘛？你变做鼠毛交其实台湾人大家足巧的嘛，你出来讲这对不？你若拢卖讲，确实就真正要团结，我变哪团结大家 ？OK， 你不是嘛？你袂前尾都规个拢包安菇包啊，你就包伫内底安菇。我当然觉得，当然国民党当然认为他们这是捡到枪，因为从大罢免第一阶到2阶，国民党根本上是到目前为止是呈现司法的问题。而且他们没有任何，因为我听过蓝营的朋友是说，1阶、2阶他们没有任何事可以做。对，因为就要联署书嘛，他们也不能叫人家不要。这个是我们误判。你们误判什么？我跟你讲因为我对赖清德是比较理解啊。所以当启动的时候，我是帮每个委员，我们就拍推播，好，大概有一半了，30有一半了。龙家乡我也蛮家卖，我还可能2阶段没过，是安尼。大部分觉得不会过，一半哦，
所以就大家不会觉得说，民进党怎么可能会把大罢免搞到这个程度呢？最后等到就是冠廷兄讲说啊，那个总统有交代啊，讲哦30几个通通要过的时阵，因了咱我说要救啦，过是有台主持人讲的，算带在我身上。不是，我是说这个讯息一出来以后，蓝营的这一些委员就说啊，那免个想啊，就是准备投票，准备3阶啊。我觉得当然了，国民党现在就想说那个赖清德他第2次讲话讲个杂质嘛，国民党就说啊，我杂质我骄傲，对他们现在就拿这个来作为凝聚。但我觉得蓝营来讲，当然会觉得士气有起来，但是我觉得就看怎么谁扣分多啦。你说马英九在东皇讲说和平民主统一，一把它统一讲出来了。他过去讲是不统不独不武嘛，那这次我们的大罢免的主轴就是反共护台嘛。那你马英九这样去，是不是给大罢免加油添火？然后他讲完之后，宋涛说啊，台湾的前途是由两岸全体中国儿女来共同决定的，他不让你台湾。马英九讲了民主，还是觉得台湾前途由台湾人决定。宋涛立马就打脸了。然后你再看这个上个礼拜这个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说什么，就说大家不要误入这个大罢免是这个台湾民众要拒绝，这是民进党的政治操弄，这又加油添火嘛。然后来看这2天这个廖先祥，他说那个萧美琴去年3月在那个布拉格被中共的这个外交人员追车，他说这是中国，他说中国很没用一直这样就善笑嘛，就说你中国厉害人就把萧美琴的车给撞毁了嘛。然后结果呢，这个徐小新在旁边笑嘛。所以我今天搞到连廖伟翔都要说这个不是我，大家把廖先祥跟廖伟翔搞错，所以我觉得这些事情多多少少都会造成罢免，会有加油添火嘛。对，芒哥啊，中国大陆用的，我是足惊伊讲话的啦。假如马总统去为了和平讲这个，就是说那要界定的这么清楚的话，老总统更加惨。老总统，你是大公司可以并小公司，还请大公司开条件，哇！这我甲你讲，这句话呐，过去伫东外甲独派的，讲这句话我讲是包起来，迄是多今仔赖清德敢讲的，多干那伊会当讲，你叫民进党其他的人出来讲这句话看卖，是国民党就对了，上无爱溜3领皮，我无骗你呢。不是啊，我觉得因为龙健委员很厉害啊，那个都要考验我们的记忆，就是突然就扯到但是我好险我记得，不是吧？赖总统当时的原话是什么？他重点是要做我们民主进步党都被国民党污名化，说我们不跟中国谈，我们最希望跟中国谈，但是我们谈的前提是什么？就是不要有前提。中国永远在跟台湾谈的时候，前提第一个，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第二个，两岸一定要统一。所以赖总统那一天才用这个话去做一个比喻，就是说如果两边要并购要谈，那就要怎么谈？重点是不要有前提，所以其实原则拿好就好了啦。我没有说他这样，我说他是这样比喻他比喻可以把人比喻的差嘛，得63点皮啊呢。OK， 任局，现在看起来的话，那已经从双方这个之间各自主帅的交锋，从不管是赖清德总统的3讲到这样，因为还有7讲，然后蓝绿各自阵营对这些解读以外，现在看起来的话，所有的氛围，现在刚才连冠廷都讲，本来就是绿营这个地方的支持者或是愿意挺罢免的那个表态率就很高，现在变成是蓝营要在这26天里面要把所有的支持者表态率吹到最高，大家在26号决战，现在变成这个样。那只是那个决战各自之间大力用字遣词，蒋万安讲生死存亡之战，然后朱元讲一个不能少，然后所有这些，大家现在都是用这些言语把所有的支持者全部都激化出来吗？这个我只能这样解读啊，国民党怕了，因为如果刚刚这个龙盖先有供嘛，一开始你就是错判情势嘛，本来一半觉得不会，那这个错判情势，老实讲，你什么时候突然醒来了？那就是2阶，不是开始跑，是人家送案了，你才发现到说哇 ，K 啊。那评价被人家管。事实上，你看1阶的时候就已经出现这个状况了，几个指标性，李彦秀、赖士葆这些过去被认为很难达到的、比较不太可能会的时候，他1阶不是过啊，他是很早就宣布过了，而且过的趴数还很高。所以我其实觉得刚刚龙盖生他去承认，就是说国民党其实有一些人，一开始确实有误判，而且看起来不是有些人嘛，是一半嘛。我刚刚讲数字是一半嘛。那这一半人会不会影响国民党党中央的决策？我现在就可以理解说为什么朱立伦去到处开战场？
因为他可能也不觉得怎么样啊。甚至在2阶还在跑的时候，朱立也出来讲说，不要担心，我们都 OK。那现在看起来出了大错嘛啊！你刚刚提到一件事情是很有趣的啊，很有趣的，因为你说国民党现在开始有人讲说，哇，这个大罢免如果输的话，可能是国民党生死存亡，生死存亡哎。这么多年选举以来，国民党什么时候把选举输掉的这件事情跟国民党的生死存亡绑在一起？以前最喜欢绑什么，你知道吗？国家，中华民国会灭亡。我如果没记错，连胜文在选台北市市长的时候就把这个拿出来用。哦，如果国民党输掉台北市长哦，中华民国就会不见。现在问题来了啊，就是刚刚勇敢先生讲嘛，他很怕说，老共你都卖过恭维啊，好不好？你们的恭维大概都害了国民党。现在民进党或者是公民团体打的，他的主诉求是什么？是反共。国民党应该要再继续去强调中华民国才对啊，因为中华民国是我国民党的神主牌啊。结果没有，现在喊的是国民党啊。为什么？因为中华民国这个牌在国民党里面可能不再吃香了。我不能讲说没有用，而是国民党其实长期这么多年一直在强调中华民国是国民党很重要的一件事情的时候，现在这个神主牌被民进党拿去用了，民进党会跟你讲说不对啊，现在都是我一直在强调中华民国还在啊。他把它换到这个地方来，所以我刚才讲说，国民党有些东西，其实我觉得国民党的支持者也辛苦。辛苦的概念是什么？比如说刚提到那个国家10奖嘛，老实讲，我赞成刚刚刘开先讲的嘛，因为这个种种几个争议都来自于是你前面那句话都跟罢免有关啊，从这个什么杂质啦，从什么开始哦，所以国民党它就出现一个很有趣的状态，你知道吗？他们很生气，因为他们认为赖清德说的杂质就是他们。没错吧？可是他们更生气的是，你不能讲赖清德不是杂质，不是说你们。你突然如果有听到讲没有，我跟你讲，你不要误会哦，总统其实不是讲你杂质，不是讲你，他怎么不是讲我？他就是讲我是杂质。不然你一面不认为自己是杂质，但你一面又不能让人家说总统讲的不是你。所以我讲那个错乱来自于这里。为什么？因为很简单嘛，国民党现在的策略，我很早我就讲，他就是要打仇恨。因为罢免的这件事情，你唯一只有走仇恨嘛。民进党现在在操作的，对不对？这个公民团体或民进党啦，其实也有嘛。因为民进党现在已经讲嘛，就是公民走在前面，我们就是跟在旁边，公民同行。我们就是对，现在还不是在后面帮忙，是同行了嘛，就站在同一条线上。我们都讲文字是这样啊。那一天讲杂质的时候，我也讲啊，政治上面的语词，你今天出来之后，就一定会被大家拿来做文章，因为很简单，什么叫做搞仇恨？我今天就算捡到一根仙女棒，我就算捡到一个老鼠炮，我会跟你讲，哇，我手上有个手榴弹，我跟这些手榴不是手榴弹，我今天手上有颗原子弹，我就想办法把它引爆到大，因为那才有办法。所以你可以看得到，是大家现在在拼命挖的这个过程当中，他到底拉出了多少那个支持者是愿意出来？你知道我这几天看到那个有线电视台啊，因为有线电视台不是正常节目在播啊，不是都有托播广告吗？哇，我现在最近我在细数，你知道吗？现在我看到侯友宜，对啊，赵少康这个蒋万安啊，还有各自己这边做那个广告，就大家都出来了。结果现在你知道那个诉求，我刚刚讲啊，他的诉求开始一直往下降哦。从最早期的时候就讲哇，国民党这一次选举如果输的话，中华民国会不见。现在喊到是什么？这个选举输的话，国民党可能会不见。还有一个现在在喊的是，如果这一次罢免输的话，韩国瑜会不见。就韩国瑜也成为一个要抢救的标的啊。其实他根本不在这里面。所以我就说，现在整体的这样看下来啊，对于国民党来讲，因为其实我那天看到不只是正传媒做，因为你后来看到美丽岛电子报其实在做。就大家可能在这件事情，在一个就是说，如果进入到4阶投票，可能多数的民众还是不希望由绿营来完全执政。但对于国民就是完全执政、完全负责，也就是你在这个国会的部分是完全过半数嘛啊。可是这是一个变动性的东西，也就是如果国民党在这一次里面，特别是在3阶投票，老实讲，国民党要担心的一件事情是。我不能只相信民调告诉我说，因为民众不是那么认同说民进党在立法院拿到多数席次，所以即使我这个被罢掉，我国民党进来补选的时候，我国民党也能拿席次。那个太虚幻了。OK， 因为国民党现在要防的是我的支持者会不会因为我的立委被罢掉了，他反而在补选的时候他更不想出来。所以他现在拼命的要添柴火，拼命的删，那就回来看啊。
你今天接下来双边哦要罢免的开始要还台了，大家开始走，王义川还在那边搞一个欧多拜，那什么川流不息，就是对面那个冠廷，你们就是那个他们觉得之前的效果很好，所以他们希望再继续由政党的部分大家来 follow 这个。好，国民党要办这个单独的点的这种所谓的造势，能不能双边再把人往上冲上来吗？国民党要办这个单独的点的这种所谓的造势，能不能双边再把人往上冲上来吗？勇敢，刚才讲的有一段，选举大家都希望，不是敌人的都是朋友，那是最大值嘛。OK， 所以刚才任俊讲那段，你刚前面讲说赖清德总统前面所讲这些，任俊刚用了一个仇恨，是要拉仇恨街。那天我讲说，其实好，概念置换是一个中性名词，没有任何一个负面的评价，你同意吧？同意。 OK， 那蓝营现在是希望把对杂质说的感受，透过概念置换，让所有蓝营的支持者都感受到这一块，是不是？不是只有蓝营的支持者还希望再多。当然了。OK， 对。那任俊刚刚讲的意思就是，如果是这样子的话，第一个，反共这两个字对国民党现在来讲会变一个负担，或是没有办法拿来做个对抗嘛。第二个，仇恨的这件事情，国民党现在好不要讲仇恨了，国民党怎么激出你们支持者的热情？现在如果连台湾连讲和平、主张和平都会有压力那就是很可怕了。那我相信抗中保台它是有它的效应，但这个效应呢，不像2019年一样，它是在递减。所以赖清德就是不得其门而入，我都无地无高无高那样，开拢无遮侪支持，无像较早蔡总统伫的时阵，支持度遮连紧就起来。这第一个，第二个，你说打掉杂质，我不但要连结60%，我就认为你把郑文灿也当杂质啊，对不对？你把林岱樺也当杂质嘛，就在民进党里面还是有很多杂质嘛，所以他还是要清除嘛。那慢慢的你的杂质就会越来越多嘛。那原本要大罢免的人，我就让你越来越少。这本来就是这样，两边选，因为这不是一种正向的选举，这是罢免嘛。所以任俊兄才会讲说，怎么去制造仇恨值。用仇恨值。那我要反罢免的人，我要保护，比如说今天我被罢免，我叫你出来罢免我，出来听我，还是正面的。可能会动能不足但是因输出不明啊。你看因什么，我嘛是爱改用对，你看赖清德讲你杂质啊，所以你们是确实在用这个。我讲选举就是在吹票，对，那在保护自己嘛。所以你讲上有效，你讲伊我都爱骑专台湾有效吗？他也相对的，他也有仇恨感。任何你我他，我们都一样，有正面的，有负面的。那就看谁加一嘛，最好的是安内嘛。OK， 来将军从你们的桃园来看，刚刚讲到赖清德总统所讲的这些，到底是会变成刘永盖说的，大家变成蓝绿对决？那大家都知道，在这场选战里面，那仇恨值降低，然后能够感染自己的支持者。但仇恨值降低，为什么有一些这个仇恨值降低，跟刚才刘永盖讲的，要怎么样去用这样的？因为正面吹法恐怕很难吹票。搞不好负面的吹法，搞不好更能够吹一些的票。刘许婷也有讲那个公民团体啊，他有骂一些公民团体。对，这个是要把自己的支持者也拉在身边，讲说，你看他这样讲是对支持者有催化的作用吗？有吗？我讲刚刚讲说这个概念的置换，如果身份置换，如果今天罢免一方的主动权是在国民党身上，就是我可以罢免民进党31个立委，朱立伦会跳出来说：“大家降低仇恨值，不要这样子啦，大家互相不要这样。不会啊，你吹下去啊，这个所谓的割喉割到断啊，一刀砍到见骨啊，你吹出了这么多力量来，赖清德有喊刹车的道理吗？没有啦，没有喊刹车的道理。那刘凯刚一直强调师出无名这4个字，那么师出无名不管有没有名，执政。”或者是在立法院的表现叫理性，投票叫感性。OK， 投票你要吹出那个感性票，我就讨厌你啊！你跟我讲，像冠廷讲了这么多啊，乱删，
赞成罢免的人都说他这样的很好啊，不赞成的说他乱讲。对，这是相对的嘛。这相对就看谁能够把这个感性的票吹出来。那么我讲，你看像牛许婷，他在这个王阳明的直播里面，他说这群自称公民团体，实际上就是诈骗集团的勾当。讲这种话是讲给谁听的？他的支持者，他的支持者。可是我一直要強調牛許婷比較尷尬的一點，因為這我選區我很了解，牛許婷比較尷尬的點就是藍的不把他當藍的，以前的中間選民也不支持他，這是最尷尬的。我為什麼這麼講說藍的不把他當藍的哈？因為他2018年選議員的時候，因為國民黨有一些這個初選機制不盡滿意，所以他就脫離了國民黨。那脫離國民黨沒有關係，我講嘛。這個雖然不同黨了，至少出來各走各路，保持和平。他沒有，他的選擇是攻擊國民黨一個資深的議員。那這個國民黨的資深議員，因為去年不幸往生了。那你想想看，這一些人對牛許婷會把他當成藍營的同志嗎？而且他是在2022年用無黨籍選上的議員之後，隔年年初看到第一選區有機會，他又加入了國民黨。3個月就提名他。那你認為在這個選區裡面經營了這麼久的這些國民黨的資深議員，他心裡怎麼想？該輪我了吧？為什麼是他？那現在他面臨到這個危機，當然國民黨的表面上都是很挺他，可是沒有熱情。那是黨的意志，那是基於一個中黨，所以挺他。那中間選民其實都跑掉，所以我說，其實一開始吹的時候，我覺得國民黨在桃園2席危險了，牛許婷跟涂權吉。其他的4個人我沒有想過2階會過，我想都沒有想過。可是他過了，他為什麼過了？整個仇恨值的骨牌效應出去了。那麼你說賴總統這個在當主席的角色，在你們黨代表大會嘛，跳出來說他挺這個挺罷免，跟民團站在一起，他當然啦，他是民進黨的主席啊，對不對？難道你期待賴清德在主持全代會的時候說我們不要搞罷免，我們踩剎車嗎？他垮台了嘛？你要期待朱立倫在黨代表大會的時候，跟所有的黨員說，我們支持大罷免，這樣子我們才可以年輕化嗎？那朱立倫不要幹了嘛？這是對立的問題。那請問一下，花蓮這一席一直都是大家說重中之重。是，館長明天要去花蓮，對我聽說了。因為剛剛講說，冠廷剛剛講一個是事實，劉應該也不反對，能夠在不是周末。能夠辦活動，那一定要有非常強的動員力。那傅耕萁總召有這樣的動員力，大家應該大概都不太否認。沒問題啊，絕對沒問題。所以明天看到那個，我相信傅耕萁總召也是秀肌肉啦，讓大家知道，因為有時候選戰講氣勢嘛，你就氣勢要一路往下，所以他把館長也請去。那在那個過程當中，就是希望能夠一路往上加成，能嗎？我昨天才從花蓮回來，因為有台有在那邊辦活動，我有去。那你說花蓮的朋友，其實我個人還是覺得花蓮朋友是淳樸的，還是比較害羞的，不會那麼直接的把他的這個所謂的意念或政治形態表示出來。但是當你那個感性的力量吹出去的時候，他們會熱情。那麼我講哈，其實這裡面只有2位不是政治人物啦，一個是主持人，一個就是館長。這2個不算政治人物，算是網紅啦，其他應該都政治人物。你要問我說，這個裡面除了傅昆萁以外，最大咖的是誰？我覺得龍介兄啊。這裡面最大咖是龍介兄，因為我聽過他的助講，是有力道的。對啊，是有力道的。所以你應該要請所謂正向的政治人物去，而不是找奇怪的人去。所謂奇怪的人，館長啊，館長，你覺得館長不會是一個正向的一個？不正向。我為什麼說不正向？你知道嗎？我在國民黨的時候，我曾經去參加過他一次直播。你知道我回來至少掉了5000人的粉。我在國民黨的時候，我去參加他的直播，我回來至少掉了一個晚上哦，掉了5000訂閱。大家知道為什麼嗎？國民黨人說，哎，你怎麼去參加那個人啊？你怎麼參加那個人啊？你知道我說沒有啊，這個只要爭取一番的力量能支持我們都爭取啊。不要，你不要再去了，你再去我就不理你了。國民黨這一次面臨的大罷免有一個主要的理由叫做反共的問題。如果國民黨反共，這吹不起來。我昨天到花蓮去哦，我以前在國民黨的時候，我到各場去。過來跟我合照照相的是哪些？你知道？是以前我的長官 ，OK， 中將，這個甚至上將，被稱為照相。我昨天到花蓮去，來找我照相，都是我的部屬，都是我的部屬，你知道嗎？哎，我是你連長的時候的兵，我是你營長時候的兵，哎，我是你在當參謀主任時候的兵。那各位覺得是兵多還是官多？兵多，真的是兵多。所以大家想想看哈。
你要争取政治层面的这个所谓的红利 ，OK， 你要找谁？你要找整体的想法。馆长不是馆长为什么会从绿，然后转成白，现在转向跟中国的祖国这么好？他不是政治形态，是利益啊。他是利益。大家可以知道，馆长到中国去直播的第4天是他的流量最高，262万人。你知道昨天直播剩多少人？剩下10几万人。掉了多少啊？他只好赶快向祖国靠拢啊。那这样的形象对于傅昆萁有没有利益？大家想想看。我先讲哦，馆长现在的言论，我觉得深蓝的也不可能支持。你看黄国昌态度就知道。老实讲，馆长跟黄国昌多麻吉啊。连黄国昌都只能这样帮他解释。当馆长讲台湾人性命，中国14亿同胞决定，黄国昌说：“要当馆粉要听完整啊，不要1、2句话就要做政治攻击啊，听馆长讲话把完整脉络讲完。”这是什么意思？就是能够做到兄弟、好朋友帮他最大缓夹的话，就是你们听完整啊，但根本不去涉及到他这句话有没有问题，因为这句话就有问题嘛。这句话在台湾就是败票中的败票的败票，1%有没有？认为台湾的事情要14亿人一起决定，我相信连深蓝中的深蓝，这根本不用问龙介兄，这国民党不会有人支持嘛，这是败票的。没有，他还讲了一个更让人家生气的，你知道吗？他说台湾为什么花这么多钱去强化军备？他把这些钱拿去发展经济多好。那我也要问问看哦，大家知道吗？2025年解放军增加了7.2%的军备，他增多少钱？8兆台币。我们才多少？我们才6470亿，它高过我们12.5倍哎。台湾为什么要花这么多钱搞军备？那你为什么不问你的祖国为什么花这么多钱搞军备？8兆这个台币去搞解放军的军备，我们面临到这么强大的威胁，我们不提升我们的军备，你还说要弱化？我们面临到这么强大的威胁，我们不提升我们的军备，你还说要弱化？所以大家认为，馆长到了花莲去，他是正义的化身，还是刚刚冠廷讲是败票的代表？刘改一次回复一下。好，我不要再讲第二点，我把它讲完。就是刚刚讲了花莲这一场啊，其实也代表了国民党这一次726罢免的大战略也定了。明天呢，刚刚于将军讲的这一堆。我可以讲是蓝白现在的全明星阵容，大概只有什么黄国昌没有到了，然后其实蓝营内部有声量，像龙介兄啊、吴宗宪啊、馆长啊，这些都是蓝白之间算是声量很高的。你想哦，礼拜2早上在这个体育馆2000张位置是什么意思？傅昆萁不可能让自己丢脸，傅昆萁一定把它塞满。这体育馆就是叶霸老师嘛那一场嘛，那一场对，同一场场地，在礼拜2早上把它全部盯满。下午再去玉里，我要讲的事情是，刚刚除了这全明星阵容，傅昆萁对外放的新闻，就是我们至少看到新闻说，除了这一场以外，接下去谁会去帮傅昆萁？我念给大家听：蒋万安、侯友宜、张善政、卢秀燕、许淑华、张丽善，什么意思？国民党现在对照罢免团体，认为说这个傅昆萁是首恶，他们现在也把傅昆萁变成是最重要的重兵，所以这是国民党的路线之争啊。国民党内有没有人在过去这段时间讲说应该跟傅昆萁的路线告别？有，可是有没有变主流意见？没有。所以国民党这次是全党去护傅昆萁哦，最后会变成是傅昆萁到底是不是跟国民党的关系会一样，而且代表他是正当的，会是726的重点。或者花莲已经变成重中之重。傅昆萁这一席好，大家刚讲一边是一定要罢掉他，对，一边是一定要守住他，对。而且刚才所提到的，你看不管蒋万安啦，或是刘燕市长这些，尤其蒋万安最近讲话跟以前的风格确实不太一样，是。所以显然是要用这样一些的方式。表明蓝营也在这一次里头，不管你说他们的形容词叫什么，他们就讲这一次就是蓝营全部真的向赖清德说不，用这个方式。哎呀，这很有趣哦。为什么傅昆萁的第一场可以说是秀肌肉的，是在叶霸老师的这个同个场合？我觉得某一种程度上，傅昆萁也是告诉你，我在哪里跌倒，我就在哪里爬起来。哦。对，那一次你们大家都说哦，叶霸老师是一个精神指标嘛，因为之前就是在叶霸老师之前，这个罢免傅昆萁的这个行动，没有人认为联署会过，结果因为那个叶霸老师被硬扛出去的那个画面，让人家觉得就是哇，你连对一个在地奉献这么多年的老师，你都可以用这样子蛮干的方式，所以整个大罢免在花莲落地生根，可以说是从叶霸老师那个精神开始。那现在对于傅昆萁来讲，那我就从这里开始
把你们那个给磨灭掉，给拔除掉。所以我觉得某一种程度这可能是傅昆萁的一个用意。第二件事情，目前为止，媒体报道，傅昆萁现在所动员的，包括什么？海报啦，然后那个看板啦，然后包括大扇子啦，一大堆，然后一大堆东西。他们说傅昆萁这次所撒下去的资源，可以是比历年选举来，不管是选立委、选县长，都还要来得多。所以傅昆萁很清楚的知道，这是他自己的一个政治生涯的最后一个豪赌。如果这一次他没有过关的话，不是只有政治好像那个没得选，然后被罢免而已，是他连司法后面来的司法的一个追诉，然后其他的一样都会跟着来。那国民党，你刚刚有特别提到很多的明星，感觉是要把它当成一个，因为刚刚讲所有念的是所有几乎蓝营主要的县市首长，尤其是四都嘛。对，因为事实上，花莲这一役，这个新闻是写希望。对，傅昆萁方向希望，因为对于罢免团体来讲，傅昆萁已经被视为是一个滩头堡，打下。如果傅昆萁都可以被罢掉，没有不可能的。那当然。之前媒体黄蜂传媒吧，曾经有个报道，就是国民党现在盘算是所有的这个被罢免的面临罢免危机的这些立法委员里面，傅昆萁是跟其他人不一样的地方是，他曾经当过县长，而且他老婆是现任的县长，所以他有一个相关的行政资源。所以呢，那个篇报道意思就是说，有点草船借箭了，就是说傅昆萁跟他们这个夫妻在花莲把所有的炮火吸在身上，对。然后呢，其他的就可以喘一口气。不是这个新闻出来的时候，我在节目就有问过国民党朋友，对，你们要不要问一下傅昆萁啊？就你们干嘛把我拿当做草船借箭的草人？对，我那篇我还是问一些媒体朋友说，要不要问一下这人家有为什么要这样？对啊，可是现在看起来傅昆萁没有不愿意哦，因为你只有在这种情况之下，所有的明星也才会下来嘛，对不对？这些明星也就变成是大家决战在此。换一个角度来讲，对，要打热战，对，我就干脆把我自己摆在风头浪尖上，对，让所有支持我的人觉得我也这么危险，大家才会全部出来。对，就是说我傅昆萁倒了，后面所有的人可能都会倒了。我傅昆萁挺住，这些人都会挺住，所以才会大家有一点好像大家在攻陷这里的感觉哦。那除此之外，其实为什么蒋万安现在的措辞一个比一个硬？而且我跟你讲哦，他现在讲的什么有3个不同啊，对抗3个手这里啦哈，催出不同意票啦，什么这张票有3个对抗啦，3个守住，然后里面有说什么守住人民监督的力量啊，台湾民主自由啊。中华民国这样，但我觉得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他们现在就是因为这个罢免投票跟选举不一样的地方是，选举你有民进党可以选，你有国民党可以选，罢免从头到尾就一个人啊，你没有一个对手啊，这就是现在刚刚特别提到的错置概念。其实其实我们就回到一个问题，赖总统的实讲是助力还是阻力？现在很多人在问，还有就是说，曹兴诚希望在最后一刻，在总统可以跟他同台。我自己本身是持反对的立场啦，因为我是觉得，他毕竟是总统，总统要有一个行政的上的，你不是只有一个民进党的党主席的身份，所以我是罢免完了以后，台湾还是要往前走。对，但是最重要一件事是什么？你知道吗？当你站在那里的时候，他就会变成现在的中华民国总统在罢免掉监督整个政府的，对，这就会让人家觉得很奇怪。但这一个重点，我跟你讲，如果赖总统真的站在上面，谁最开心？国民党最开心啊！国民党才在找不到敌人而已，知道吧？因为现在就变成是一个反共，对不对？那问题是，你说反共，然后另外一边要对抗什么？如果赖总统站在那边的话，就变成反共对反绿啊！哇！如果是反共对反绿的话，我们都知道哦，支持蓝的绝对不可能有超过3-4成，3可能有，支持蓝的可能没有到4成嘛。可是如果你说反绿的，那绝对超过嘛。所以现在这就是个很微妙的情况，赖总统或者是民进党要怎么样去助攻公民团体，但是你不能把自己变成是反绿的那个位置上，不然它就会变成一个反共对抗反绿的战争。这就麻烦了。这个，因为我觉得它会变成是不是？因为现在我觉得国民党民进党有一个策略很成功，就是把这一次跟那个罢免的，是这个吗？就是说，对，就是说，你认为民众投下罢免票的意思是什么？台湾才会有更有力量反对那个反抗中国共产党嘛。所以换句话说，有35%的人认为我投下罢免的这一票是为了反共。
对，是为了反共。可是如果说你今天把它变成是好，那除了为了反共之外，那你就在这里啊。你觉得民进党如果过半的话是怎么样？48%的人认为是弊大于利耶。所以你现在变成你会把，如果你的反共跟反绿站在一个平台上的话，会变成是那你到底是要支持这个？其实对民进党来讲，我不觉得是一件好事。但是这一次的一个这个民调里面有一个讯息，我自己是觉得蛮讶异，就台北市跟新北市，他们认为这一次的大罢免啊。让民进党这个国会过半啊，这个东西竟然在台北市是高达45%的人支持的。这个其实我们都知道，其实台北市应该以过往没有那么绿，所以这代表什么意思？我觉得不是说台北市变绿了，而是台北市民他会认为现在这些立法委员的表现。比如说，他以前可能是投给徐小新的、王宏威的，他觉得你们的表现是觉得我真的没有办法再接受，所以他宁愿罢掉你，这个才能让他觉得对。勇敢，惠春刚有没有说出你的心声？就是赖总如果跟曹兴诚在最后一天站在那里的话，你们会开心？欢迎了，欢迎，因为刚刚我讲，从各种民调的趋势也是一样，就是说抗中保台确实边际效应在递减。人民希望过好日子，希望你办正事，要反共要用智慧。所以为什么希望两岸的领导人都要用智慧？因为只要兵戎相见了，各位看看乌克兰，看看以色列，看看阿富汗、伊朗，哈马斯，等等。坦白讲，傅昆萁今天他变成，我刚刚不是跟你说了。假如今天是精准打击，就挑几个，可能他就很危险。你现在全部通通来，就输出不明啊！拢感觉恁是咧为着意志，为着你民进党要一党独大要过半，他来发动罢免。相对的，假如我今天是罢绿的，我也一样，我会把柯建铭抓出来啊，当仇恨值相关的啊，就用柯建铭来凸显。所以刚刚谈到这个草船借箭。总统的1、2、3讲，我们借了10万支箭，那当然希望后面再讲，但这不是安尼哦，伊阿边讲，无得个变较水，无得个继续突锤，所以选举啊会影响最后投票啊。如果我们讲一般正向的选举，都是在最后2个礼拜到1个礼拜，而且是2个议题到1个议题。坦白讲，两边呢我们攻守之间。我自己也觉得，两边现在还没有一个 issue， 就是说，让人民觉得我非投不可。你觉得还没出现？没有没了，因为他们最大就是反共嘛，然后抗中嘛，那显然吹不起你，30几%，迄算那较早像蔡英文咱咧吹拢差不多要50%呢。所以为什么我从他一下场？战略，如果你要达成这个战略，但你的时间点挑的对不对？包括你的战术执行，很冷时间不对，因为他一启动啊，就任以后就已经公开拍掉，我不能说他启动司法了，就是说司法有一些侦办，让人家觉得你是极度有针对性，再来牵扯到他内部出选，又被人家觉得你又是司法有针对性，再来办到蓝营的这些县市党部又觉得不符合比例原则，安内德啊，那就会很容易，我就把你引导到说，你看伊就是安尼嘛，为着要一党独大，然后过去8年的一党独大是赖清德在2年前定调，他说什么？民进党这几档资料不好，第一乌金，第2论文，这是伊家己讲的，伊要选党主席的时候。他把2022年的大败定调成民进党的黑金跟论文，所以他后来才是想说，我要救台湾，也要救民进党。伊较做这的代志，伊真辛苦，我嘛知影伊真辛苦青顶遐有人是安尼啦，边仔人咧讲，你真心话真正你听袂到啊啦。这不是怪你，就是总统这个位置本来就没有办法听到很多声音。你听到的、看到的很多是被过滤的。我期待讲，你倒来台南，你遐一寡老朋友，因拢咧给我哀啊，
啊，开关税不加安尼啦，吼，啊，心得爱安那对付啦，啊，面对安那用。他们讲都是还他们跟我讲，大概几趴。其实我觉得，第一个就是说，就是比如说关税这个议题但是他们不会因为关税或什么就出来去投反对罢免，他们就觉得这些立委被罢掉跟我的关税不是有。但是我跟你讲，第二件事情，他的这一份民调里面其实有讲到说，你认为谁比较能监督政府？竟然是民进党高达29%认为可以监督政府，然后认为国民党监督政府的只有22%，就非常荒谬。第三件事情，你这个35%他是认为他就是要反共嘛，所以他们会去投票的那个大概有80%以上。那你其他的这个可能会打击，他可能就不出来投啦。他不出来投之后，就没有办法达到就是帮你们所谓保住这些立法委员的席次的状况。所以我觉得那个是有点不太一样。不要这3礼拜了哈。我刚刚提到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中间选民跟经济选民。他是在这个关税的应对，我们卓内阁的关税的应对的过程，让他们的失望，造成他是会容易被蓝营的候选人把他动出来投票。容易被蓝营的候选人把他动出来投票。好，那民进党，所以关税如果7月9号没有 final， 而是延过7月26，那对我们是有利一点点。那如果他谈了一个很漂亮的数字，那对他们就有一点点加分。这本来就是这样啊。OK， 任俊刚不是什么？是不是这个透过关税或这些东西，让蓝营的人就会觉得，就是说，对我们要重视民生经济我更在乎。我比较保留一点点啦。为什么？因为它毕竟还在进行当中那检视的点，当然第一个就是说，接下来关税或者怎么样。可是因为现在的这个政治的热潮，其实我当然赞成嘛，就是说赖清德，你今天要做这个国家这个所谓的实讲的这个过程当中。你真正的主目标达成什么？其实之前有个说法嘛，就民进党原先为什么要透过为什么赖清德要找这个在野党的党主席说大家一起来做国安这个简报，因为这是第一段。OK， 那透过国安简报完了之后，第二段就是那我也让民众知道我们现在国家的状态是什么。那这个当然不会涉及到罢免的这个议题。也就是你今天找为什么那时候在野党2个都不去？因为我想跟你谈的就是，你今天找我来，但你要搞罢免，你就是故意在搞恶斗。OK， 民进党如果在那个阶段都已经很清楚的知道这个议题不碰，要用赖清德的这个位置就是跟你谈国家。那为什么当你第二阶段设定要让民众们也知道国家整体现在的这个安全的状态的时候，你硬要在里面塞出罢免，而且你不是只有一次啊，你上次也有这个，然后你硬要这样塞。当然会让大家会觉得这个，但我真的必须讲就是说，刚刚提到说国民党现在整体的情形，我用傅崐萁的这个例子来说好了。其实老实讲，你看这个上面很热闹我现在讲的这一段话没有任何这个好跟不好的意思这个叫做什么？你知道，求一个热闹，这叫做求一个热闹啦。大家让我来，我讲真正。龙盖生真的具有全国知名度。我跟你讲，全国知名度是你看到人、听到名，你可能可以对他有印象。其他几个我没有贬义的意思啦，因为他不是常常出现在媒体前面。你光看到他们，你觉得有多少会觉得，今天我来看猫咪人，我给他听觉得，我一定被那个赶没啦。我相信大概龙盖生这个大家听到我们来看谢龙介本人，馆长这种求热闹型的。你如果观察傅崐萁几次他每一次动员的场子，你大概会知道他要的是什么场面。OK， 所以当这种东西里面的论述，其实老实讲一点都不重要。但比较特别的就是说，当国民党用这个方式希望去吹出那个盘，而那些盘可能坐在下面的本来就你的人啦，那本来就是你的人的状态之下，你用这个论述说好，我期待就是整个的经济的，老实讲啊。这一个多月的时间，我们的股市还不够动荡吗？我们上上下下有吗？我们的新台币的升值的那个压力，上上下下没有起来吗？
就如果这时候还会国民党就说哦，我要诉诸经济，我要诉诸什么？那问题就来了。刚刚冠廷花了一大段的时间去讲的那个立法院的预算的砍掉，那个对民众来讲才是真正为什么大罢免前面谈都没有起来，但是一直到立法院审议预算的时候，突然大家开始拿这件事情来进行攻防，因为很简单。那个经济可能民众在乎的点，跟国民党觉得民众在乎的那个点，可能会有一点落差啦。那范老师，刚才讲说，如果是反共跟反绿之间，那你可以看到，那当然你说，不管说60、40啦，或者什么这些，总是那当初当选的时候，确实没有过半。可是经过了这一整年，你不管说到底那实质上怎么样，但是对民众来讲的话，如果真的蓝营跟白营现在主打反绿。主打反绿这一块的话，对于整体要吹他们的支持者，真的是比较容易吗？或是你现在看得到白营在这里面办，虽然白营的8席从头到尾也不会被罢掉，可是这几天一直有一些论述出来，是讲说白营的人也有很深的忧虑感，就万一要是蓝营崩盘的话，白营的8席到最后也会变成无关紧要的8席。所以你看到蓝营跟白营之间的合作，包括像戴延青，因为他现在是同时间台北市党部的代理主委，然后他去拜会了黄国昌，然后包括徐小新去上他的直播啦，很多这一类的，这些都是凸显出白营，尤其黄国昌主席在这一次整个大罢免里面，他们要扮演的角色。的确好，就是我们看到戴习清了，他现在还是国民党的台北市党部的代理主委。对，那跟黄国昌两个人见面，这个看起来是非常的开心了哈。然后再来就是黄国昌主持的直播节目啊。徐小新出现了，那俨然就是说，黄国昌现在看起来就是反绿大将嘛，简单来讲是反赖大将嘛。他们现在已经把这个绿不断的在淬炼啊，也是跟这个赖清德一样打铸剑一样，把那个杂质给弄掉啊，然后变成什么？变成从反绿变成反赖，更加的针对对象啊。那至于说刚刚讲到傅昆萁，为什么傅昆萁没找黄国昌去帮他站台呢？我也觉得很奇怪，也许后面因为还有3个礼拜还有3个礼拜更短位了哈。对啊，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花莲要重新响起弹岛锦旗的声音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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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范老师，现在知道这个音乐的不多，还有弹岛锦旗了，对，很多都是冠廷就很陌生。他装年轻啊，但是呢，这就表示呢，他傅昆萁要重新重振他的这个阵容啊，然后看起来找这么多人。刚才我也赞同了，就是说他找这些人，你说找馆长，他干嘛？这当然是热闹一下，但是到底有多少实质的帮助？我觉得大概相当有限。范老师，请问一下，那上面秦副总统到捷克去访问的这件事情，不是老共有策划说要用车去追啦，追撞这些，因为到7月26以前，任何一件事，一个说话，它都有可能对这次的罢免各区啦，或是全国都可能会产生一些影响。这件事情你觉得会有什么影响吗？的确，说这件事情，其实因为去年这个萧美琴还是副总统当选人，他还不是副总统了，那他是应这个捷克的这个参议院议长韦德奇的邀请去访问，因为我们知道这个韦德奇也非常有台了，那他也曾经接受我们游锡堃立法院长邀请来台湾访问，后来他们的众议院那位女议长也来过，那游锡堃也曾经去捷克访问。那为什么这两个国家他们这么挺台湾？我觉得有2个原因，一个就是捷克也受到很大的外敌的威胁，就是俄罗斯，跟台湾受到中国是一样。另外，捷克曾经也是从威权走向民主，所以我们讲布拉格之春的运动啊，台湾也是一样。因为我去年2月也去过捷克，去过布拉格，但是没有被车追啦，我是没有像萧美琴，你很小，你会被车追，纯粹就是纯粹是不小心算平安回来了哈。但是我去捷克，我发觉就是其实他们是很多人是知道台湾的，包含当时发生这个新冠肺炎，他们捷克是有提供疫苗给台湾，因为我们前1年有提供口罩。我记得我跟我说我不是中国人，我是台湾人，那个餐厅的老板都知道。OK， 所以我觉得那这次为什么会感到大家会觉得很震惊，是因为竟然中国的手是直接深入到捷克，那萧美琴据了解到了这个布拉格机场出来就被跟了，而且是中国驻捷克大使馆的武官处。那我们知道武官一般是不归这个大使馆的，武官是直接归谁啊？归中国的中央军委会。那军委会主席是谁？就习近平。所以这个武官处竟然敢在这个布拉格的街头尾随着萧美琴的这个车队，甚至可能考虑要冲撞的方式。那我觉得这个时候廖建良这边
这边 cos 说，哎呀，中国你不行啊，意思是什么？你如果把它撞翻了，那可能我们这个副总统就没有了。那他是在消遣这件事情。那这个更后来旁边是徐小新，他就在笑。后来今天呢，徐小新就说，哎呀，我在笑的是他们当然在过程中有提到黑熊学院的救难包，可是问题是你看到他们的笑跟那个救难包其实上是没有关联性的，而且黑熊学院的救难包也不是跟中国买的。OK， 他说那个让人想说中国这个就说他们能力太差了这样，所以我觉得这两件事是根本都不起来了。那我觉得这些事情多少都会对大罢免加油添。来，龙哥要不要回应一下？忙什么代志拢用阴谋论啦，选举和单纯化。7月你也紧落过，但是捷克你嘛爱检讨啊。因为我国家的副元首去到你啊，还有可能后壁会当去有人车给我逼紧我想拢无呢。今仔若一个外国咱的好朋友国家的副元首来到台湾，咱的维安头前后壁是一定拢有车对调的啊。哪有机会去由别人来弄？所以这有当时啊，若是讲要用这个题材来做罢免选举的迄个。添油加味素是听会落耳，但是候选人到投票进行一日任何一件事情失言也好，错误的事件也好，一个事件有可能就互一个选举变盘，这是足现实的，足无情的。选举本来就是安尼啊，到尾大家拢无过，可能一个过。到尾过来过，可能谁那也无过，都是因为一个事件，一个事件就可以让一个选举翻盘了。OK，没有，这就是奇怪的地方嘛。我都同意啦，就是要去检讨捷克。我看之前还有人检讨说是我们自己的资讯外泄，这我都尊重。但奇怪的地方是，台湾的准副总统在捷克发生的状况，所有的外国的这一些政要。全部跳出来讲说谴责中国，包含对中跨国这个联合联盟，包含美国众议院外交委员会，包括美国众议院中国问题特别委员会，包括捷克的议长这个韦德奇等等，内容不赘述，都是在谴责中国。结果国民党立委廖先祥他2句话我有意见，第一句话叫做中国很逊，怎么没撞到？第二句话叫做就算新闻是真的，这2句话让人家觉得什么？第一句话是让人觉得是不是撞到你比较爽？第二句话，就算新闻是真的，他认为这是假新闻。后来国民党有一种论述是说，怎么这个时间点，过了1年多新闻才出来？不是啊，捷克的国安单位是这几天才受访，然后跟大家讲说这个事情发生了。我觉得奇怪的地方是，我都尊重龙介兄刚才讲，我真的尊重你们要去检讨捷克，你们要去检讨所有事情都尊重。可是可不可以检讨完这一堆事情之后，出来讲一下，叫中国不要对中华民国、对台湾的副总统干这样的事情？无论是试图冲撞、闯红灯、造成违建，甚至是这是不是国际上所讲的恐怖攻击？这个是第一点。第二点国民党现在是水囊够细密了。我给大家看一个很有趣的贴图。现在有一个人，他非常的担心被人家以为他是廖先祥，就廖伟翔，他做了一张图。这是他做的吗？对，因为上面写廖伟翔嘛，不是的话也是，不然也是他的支持者嘛，应该是啦，没有人那么闲那个帮他做，上面还想改变廖伟翔。廖伟翔，好，这是廖伟翔。左边这是廖先祥，我们不一样，大家不要搞错喽。对，5个人问的没错。假如这真的是廖伟翔做的，我真是很坏我要讲坏是谁？廖伟翔很坏。首先第一个，这张自己廖伟翔帅气的照片，英俊威武那个沙龙照，那旁边弄了一张廖先祥披头散发的杂毛照，2个差很多。我跟你讲，这个是什么意思？就是大家都怕被带衰啊，因为廖先祥讲这个话，对廖伟翔有伤嘛。廖先祥之前。对啊，台中气爆，那是廖伟翔。不是啊，我说那时候台中气爆的时候，人家廖先祥都没有切割他，对不对？对不对？以前你出事我都没有切割你，现在我出事换你切割我，你看。那老师如果出事，你会不会切割他？他没有出事我都切割他，一直属于切割状态当中。对。所以我讲结论，我觉得这事情怎么会没有伤？这就是猪队友的行为嘛。请问一下，冠廷，刚才刘凯前面几次在论述有一直提到一件事，言语之中啦，刘凯没有直接讲，但是他也讲说，他也不能讲赖总统有没有什么在用司法啦或者什么这些，可他一直在讲说这些司法这所有这些，包括刚讲到就是在这一次罢免的联署的过程当中，刘凯刚才特别提到说，是不是违反比例原则，类似这些，这些有什么回应吗？不，这都老议题了，因为人民已经有给定论的了。我觉得这个事情很清楚，就是国民党这一次所有发动罢免民进党的立委，没有一件没有涉入司法案件。
现在有几份起诉书起来是中央党部在很短的时间之内要求他们要凑出一个不可能数字，所以地方党部叫底下抄，而底下抄各县市待遇不一，有一点点钱的，有只有眼药水的，有蓝黑笔自备的，这不重要，重要是一堆人认罪。所以这件事情，国民党要面对的事情是有没有跟社会大众民政的道歉？因为我觉得台湾是法治的社会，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我要稍微还是提一下，就是说，其实。为什么赖总统刚才那个龙杰兄一直在提说我们打什么反共牌啊，好像失灵？这我特别要讲一下，不是。其实今年是很特别的，今年我没有说失灵啊，是我讲没有这么有效益递减了。我要特别强调，国政党竞争是一件事，可是国家利益在政党竞争之上。今年是中国共产党会发动对台湾统战，下半年会非常非常严峻而且更恐怖的一年。今年是中国共产党会发动对台湾统战，下半年会非常非常严峻而且更恐怖的一年。所有的国安专家，等一下范老师看可不可以让我讲对不对？今年中国就定调了3个80年嘛，第一个抗日胜利80年，第二个反法西斯胜利80年，第三个台湾光复80年。这3个老共在今年下半年，现在很多学者都出来讲了，会变成3位一体，就是发动对台湾的无敌统战。为什么？要证明一件事情，台湾是中国一部分。因为以前他们反正用2758号决议这件事情，在国际上面被各个破解了。国际的友邦人出来讲不对啊，只是中国在全世界的这个唯一合法的地位被中华人民共和国取代，可是没有讲台湾是你的啊，所以他们今年会发动这个新的战役。所以赖总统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讲团结台湾的实讲，跟罢免是2件事。我们讲破头你们都不相信，罢免归罢免，他在全代会讲那个叫罢免。团结台湾实讲是真的要团结台湾，要面对的是老共今年下半年准备要对台湾启动的新一波统战。来任凯，联署有为务哦，像我是台南市党部主委啊，那有人还起诉，有人起诉了，民进党嘛是安尼啊，开加量改无咧，我哪里拢困袂去啊，有的有，无的无。那我后来我就理解到整个过程。任凯，你是义务职是不是？对，我是义务职，就是主委是义务职。对，那我看完了以后，当然我就有道歉嘛，就是说联署为误。那这个伪造文说好，我现在讲的是不符合比例原则，就是说有50万交保啊，80万交保，有收押禁见。那你共谍案的20万交保、30万交保，坦白讲。这个社会是有公平嘛？但是联署为误，我是道歉。好，这是第一个，你是第一个道歉的。对，因为后来戴喜清他也有提到，那民进党后来一直追着说国民党的主席朱立伦要不要？你觉得需要吗？赖清德要不要道歉？我是台南市党部发生事情，我是主委嘛。OK， 政治责任就是我扛嘛，还有谁能够对不？那好。民进党没有嘛？我们都提告了，没有办啊。刚刚为什么会有第2波？那第2波呢，就是说他送件，第一梯是没有过的，就是徐新颖跟苗栗那2位，对，陈超敏跟邱正军。他送第2波没有送都，我们不送件是因为本来譬如说要送2万件，那第1波是2000件，对啊，1%，那他只收了18000多，就没有送件呢。他们3个大概都是这个比例。后面的就全部连第1阶段的，也在里面嘛。好，所以会被剔除，那10%会被剔除。那这个如果都是这一群第1阶段的人来联署第2次的，那还好。那要不要比照像办国民党这些地方党部，通通笔迹鉴定啊，通通抄写思辨啊？所以我讲的是符合比例原则是有依据的。那蓝营提告的你们不办，我嘛不法度啊，因为你庄家嘛，这就是你的主场优势。但我也不会说因为这样。那我就停留在这边，再跟你 argue， 那我就放弃了，我要浮选。没啊，先把投票打完了，回来再算。
我跟你讲，出来江湖混啊，迟早要还的，大家都有啊。那我一直在对赖清德总统可以体谅，就是说他是抱着要救民进党这个黑金政党，这不是我讲的呢，这是赖总统讲的呢。所以他在砍第一刀砍向郑文灿，那我给他点赞，对不对？那不管后面是谁，你砍的蓝营白营，如果是真正为了台湾，你说要避绝风清，可以啊，我还是支持你。反对黑金，因为一直呆蓝的啊，不要用民主当口号，拿着民主的大旗，那真正民主加合营，你在台南市234天不到议会来让我们质询，你给他讲民主，而且你还讲说民主不是票多了赢呢，不是你投票你票数多了决定就不能算数哎，哎呀，唔好安尼讲啊，你若安尼讲，我就感觉总统你退步啊啦。不是龙介委员，我觉得你扯得有点远了，好，不好意思，恕我直言。第一个，司法，台湾司法是独立的啦，赖清德不能去指挥司法啦，这要搞清楚。我没讲你指挥司法，你的意思就是一某去处理啊，你意思你不去办啊，你看都你讲的啊。没有你说你办谁？你办谁？你很开心啊。我们有告哦，司法那几个案件我们都有提告，没有启动侦办。你看我没有打断你，让我讲完好不好？拜托。第一个，司法是独立的，所以你不要讲赖清德有办法指挥司法，这第一点。我没讲啊，我再度更正，我没跟你讲赖清德有指挥司法。那看回放嘛，你的意思我听起来觉得有嘛吼？对。第二点，青年勤政爱乡土，这是民进党的精神，我们自己会把这个招牌给保持好，有没有做到？是我们要对人民交代。这个赖主席、赖总统要求我们大家也应该要这样做，所以这个谢谢你的关心。第三个关键是办蓝不办绿，这我特别要替司法人员讲一下。你又知道没有办，检察官有你的人，你怎么知道没有办？你们告了，人家正在办，也有可能啊。这事情就这样嘛，你们告得晚嘛，前面国民党的抄的离谱，告得早嘛。然后呢，出来跟大家讲说这个有10比例原则，对啦，罢免吴思耀跟吴沛忆90几%，全部都假的联署才是不符比例原则啦。所以这个就抄成这样的，然后跳出来说办蓝不办绿，我们的态度一致哦。任何人伪造文书，任何人去抄袭被抓到，该办就办嘛。委员会啊，我问了调查局长，我说你有没有奖金？办这案，他说没有奖金。那有没有中央视讯会议？他说有中央视讯会议。他们讲的是什么？要求各地比照台南市的模式办理。那台南市的模式是什么？就带队来搜索的人，已经在开这个视讯会的时候，他已经升职了、升级了，那这个是一种隐约就要你们去怎么去办案。我也没有指控啊，我是把事实问出来啊。那有这些当然蒙出来，我不能去定调说你有没有介入，或是你们有没有这个办蓝不办理，我不会这样讲啊。但是我把事实凸显出来以后。全国的乡亲就会去背哦，原来是安尼哦，有开这个会，叫大家比较台南市安尼冲啊。杨开湘，可不可以请问一下，那个前2天上个礼拜通过法庭直播这件事，你有没有听到绿营有朋友就直接讲说啊，法庭直播，当然有些人会有一些的质疑。可是这件事情呢，又有绿营的人就直接讲说，是不是蓝营为了要那个反罢免，然后跟白营之间就是你们要支持那个法庭直播，然后希望他们来支持你的反，讲白一点，就是某种程度的交换，有吗？这个一个法案的题不要提到交换嘛。民进党过去换的母够多，蓝绿都可以交换，为什么？你法案那么多，你要过什么案，我要过什么案。那他从社会重大瞩目案件，审判的时候做直播还是要有配套啊。这个法律讲自爱难行，那你就复议吧。复议完了以后释宪嘛，释宪如果说是违宪医疗的不直播嘛，对不对？那你不能讲蓝跟白合作就是交换。那绿营也刚开始也是因为民进党要找白的合作，合不了，以来台湾的合作大概。那你当时是什么居心呢？不是啊，你嘛政治本来就是协调，协调了后，大家互相监督了后，会当合作的合作，袂当合作的虽然拍拼嘛。对，不过龙介委员，因为我们民进党的立委林楚英是很明确的直接指出，是不是黄国昌用法庭直播跟国民党换这个支持反罢免？
就是黄国昌用法庭直播跟国民党换这个支持反罢免，那这个相关的截图媒体也都有看到。就这件事情，国民党没有人出来跟大家讲是真的还是假的，为什么？国民党当然可以支持法庭直播，如果是你们认为对的。可是如果你们根本不认为这是对的，因为我们很少看到国民党这样，10几个司法团体、律师团体没有任何一个支持，然后突然你们跳出来支持黄国昌这个案子，然后结果您弄阴谋论起啊。譬如说他提案要废除监察院，哦，国民党嘛作这样的，我嘛签吗？我嘛签吗？哦，那废监察院不一定是废五权啊，那监察权还在，那是怎么运作？啊，那用啊，总统讲的啊，他要当五权宪法的守护者啊，啊，伊就去实现啊，真好啊。如果对宪法上，你是在这个宪法中华民国宪法架构下宣誓的中华民国总统，你怎么来讲这个宪法是灾难啦？你讲这个宪法台湾人也无去参加啦？兄弟兄弟，你蛮袂记，你是伫这部宪法顶头起了宣誓呢？来，将军，我补充一点哈，第一个就是国民党7月26号剩下20几天了，对，26天。你干嘛跟着黄国昌？就先不要理他，什么事不能26号以后再说吗？所以我觉得第一个，你说法庭直播那些吗？对，不要跟着黄国昌去附和了。第二个哈，其实廖先祥这个案子本来国民党可以捡到枪的，真的可以捡到枪的，因为这是捷克情报部门公布的嘛。那国民党可以很直接就出来讲啊，这中国这种方式就是恐怖分子，可恶！你批判一下廖先祥得分，可他偏偏要做这个，这个也太逊了，这就是扣分。OK， 这个跟整体的新闻无关，是他自己创造了一个扣分的新闻。第三个哈，就是刚刚罗内松说抗中保台慢慢淡化，我觉得好事，抗中不能保台，反共才能保台。那反共保台如何会淡化？决定权不在我们，在习近平，在解放军。如果解放军把沿海的部队向后撤，解放军把所有对准台湾的飞弹全部撤掉，我告诉你，反共保台会整个降温。所以我讲，如果今天抗中，我不赞成。OK， 中国人有很多被共产党欺压的，我们要协助他脱离共产党的魔党。但是呢，反共要降温，就是主动权在于中国。你中国习近平如果把整个飞弹撤走，武力减弱，不要对台湾这么样的压迫。那么谁去反共啊？范老师，1分钟，请问一下，媒体上报道说，老共那个地方可能会在9月3号的时候要大阅兵嘛？他们那个大阅兵会要请川普去，因为我们大家会非常关心，包括美中台之间任何一点微妙的互动，这未来会有什么影响？你觉得会成型吗？我觉得日本很紧张啊！你看这个日本说美中2、3国领导人观礼啊，是对日本的一个威胁。但我认为不太可能啊。第一个。我们看到前两次这个美国的在华府进行个大阅兵嘛，就陆军节，川普亲自主持。那当天也是某种程度庆祝这个欧战胜利80周年。但美国那时候有参战，就他们邀请的他们邀请的这个所谓中国代表是我们中华民国。他举的是我们青天白日满地红国旗，反正美国认为说当初2战的时候的5个战胜国。是中华民国，而中华人民共和国，它其实那个时候还没有建立，所以我认为如果川普去的话，那等于是帮习近平站台嘛。那我现在比较担心的是国民党派谁去了，因为上一次70年的时候是连战去嘛。那当时为什么要找连战去？因为中国一直在对内跟对外宣传说这个抗战胜利是由共产党打下来的。那我自己说没有正当性啊，大家不相信，我找谁来？我找连战来，连战是国民党前主席，他都认定了抗战是共产党打的。那我就更有说服力。中华人民共和国，它其实那个时候还没有建立，所以我认为如果川普去的话，那等于是帮习近平站台嘛。那我现在比较担心的是国民党派谁去了，因为上一次70年的时候是连战去嘛。那当时为什么要找连战去？因为中国一直在对内跟对外宣传说这个抗战胜利是由共产党打下来的。那我自己说没有正当性啊，大家不相信，我找谁来？我找连战来，连战是国民党前主席，他都认定了抗战是共产党打的，那我就更有说服力。那今年是90周年，会邀请谁？会不会是这个马英九？我是觉得很有可能啊。但是我就觉得国民党要慎思啊。如果你们马英九坐在这个天安门广场上，看着解放军踢正步，看着中国的导弹越过阅兵台，而这些导弹呢，很多都瞄准台湾的，然后那个天上飞的军机也可能才刚刚绕过台湾，现在要飞到北京去了。那我问你，
台湾人怎么看你国民党？哦 ，OK， 这对未来的补选，甚至第二阶段的罢免，可能都会造成很大的影响。来，刘凯最后30秒来。像中华民国是国民党带领国军对日抗战8年，这个毋庸置疑。那虽然在国共内战国民党败了，那撤退到台澎金马，所以这个也没有问题。所以赖清德讲，中华民国的治权曾经给予中国大陆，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治权未曾给予台澎金马，这些都是事实。只是两岸要用智慧，不要把所有主张和平的人你就污名化。战争是作战力的啦，那共产党我们在交流，我们也是积极在跟他导正。坦白讲，抗日就是国军打的，国民党军死了多少人呢？但是有没有效？有，他们有很多从历史资料里面都慢慢承认哪个战役是国民党带领。这个对两岸，他给我们的压迫是持续存在。但对两岸的和平有没有帮助？当然有帮助嘛。所以赖清德总统，你既然继承了现在是中华民国的元首，是中华民国的总统，你就有义务。所以你的大公司并购小公司，我不反对。你要怎么谈？要用什么智慧才能真正团结2340万人？如果把大罢免带进来，你是团结不了，只团结了我两届啊一个。OK， 来关宁，和平。民主进步党是最希望和平的政党，中国共产党在他们的执政之下，连我们的副总统萧美琴到了捷克都会被这样子的尾随，然后甚至差点发生重大车祸。他们哪里想要和平？所以台湾要保持和平，只有一个原则嘛。我们的方式就是我们要想办法跟国际的盟友当好朋友，我们要把自己的国防把它建构好，让中国共产党不敢攻打台湾，这是我们唯一的活路嘛。不然对方的前提现在是什么？很清楚嘛。你中华民国不行，中华民国台湾不行，你台湾也不行，只有跟中国统一，他们才接受。可是台湾多数的主流民意95%以上都没有要跟中国统一啊，所以和平同意，大家都要和平，可是方式是想一想就知道怎么走才是对的。OK， 大罢免还剩下26天，那26天7月26号投票。刚才荧幕下面你看到的，绿营的诉求更好的民主，蓝营的诉求一席都不能掉。那未来26号怎么样？我们大家拭目以待。非常谢谢现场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你的收看，下面这边我们明天见，拜拜。